就是那个段飞。一会儿你去民政局登记吧。爸，你让我结婚？是的。你开什么玩笑啊？我没开玩笑。东东，相信爸爸给你选对的人。你准备一下，马上去吧。爸，这种事儿您好歹也得跟我商量一下吧，您不能这么武断。我说这句话都太突然，我现在也顾不了那么多。这段婚姻不仅仅是关系到你的个人生活，更关系到整个红鼎集团乃至云家的命运。爸，我是您女儿，结婚这么大的事儿，您不能这么亲自替我做决定的。这件事就这么定了。如果我要是不答应呢？你就不是我的女儿。爸，你怎么能……袁总您好，您现在的身体情况，我们建议您进一步的留院观察，做一个更加全面的全身。哎，你们家小姐怎么还不来啊？赶紧催催！哎，我是来结婚的，你们穿着黑西装，戴个黑墨镜，已经够不吉利了。云小姐，你怎么才来？难得呀，过了这么多年，你还记得我？我怎么能把最霸道的云大小姐给忘了呀？是吗？可我认识的段飞，是不会弄丢这个的。你的腕带呢？哦，那个腕带啊，早都不知道它丢哪儿去了。那看来，这条腕带不是你的了。没想到，真没想到。没想到什么啊？没想到你是要成为我的法定小老婆，想想也觉得划算。肤浅！哎，我说我爸怎么会把希望寄托在你这种人身上？是不是你威胁我爸？一定是这样。云小姐，我也是受害者，连自由恋爱的权利都被剥夺了。段飞，你变了。我变帅了吧？得了，赶紧进去吧，再不进去，民政局的人都下班了。你们俩这是来办结婚的？是啊。这世道还真是变了，现在结婚的一个个哭丧着脸，跟办离婚似的。真搞不懂你们年轻人。哎，
从此我只能看一个女人了。为结束单身生活感慨一下。段飞，说够了没有？那我给你们办了。办吧。好，请二位去那边照张相。哎，你瞧你这副吃相，你是从哪个穷乡僻壤来的呀？你这要是让公司随便哪个同事看见，你让我怎么解释啊？啊，我跟人家说，这是一位韩国来的华侨，这么多年都没有吃过一顿饱饭的，素质低了点，你别介意啊。你说什么？我是你老公，不是你小孩，把我盯这么紧干嘛？不习惯啊，我们就保持距离。你老盯着我干什么？我看我老婆不行吗？你以后在外面可不可以不要老婆老婆的叫？是一个红顶的总裁，跟你这么一个身份不明的人在一块吃饭，我已经够说不清了。你以后出去不准跟别人说你跟我结过婚啊！求之不得啊！哎，咱俩结婚都是我爸安排的，你不要以为你现在就是总裁丈夫了啊！等我有一天说服我爸了，你这么多年从哪儿来的，你就给我回哪儿去！아줌마, 뭐가 그렇게 말이 많아? 누가 들으면 막 두두두두두 막 풍쏘는 줄 알겠다. 그리고 막 여자들 이렇게 호리호리하고 막 네 사장님 사랑해요 막 이러는데 너는 그냥 바주카포 들고 뿡 이런 느낌이야. 알아? 그리고 내가 당신이랑 좋아서 결혼한 줄 알아? 아니야. 나도 너 안 좋아해. 어? 아, 어릴 때 그 예쁜 소녀가 됐네 대물이. 따라해봐. 배, 물. 段飞，以后我听懂的话，你不许再说了。 당연하죠. 哎，你别太过分啊！想吃就吃，不吃拉倒。对不起，这顿饭是我吃不了。再见。啊，不对，不见。 一路顺风啊！ 彤彤，你回来了。有事吗？检查结果出来了吗？出来了，我的伤没什么事儿。真的？哎，真的，就是一点小毛病，没什么可奇怪的。没什么奇怪，我看你倒是挺奇怪的。彤彤啊，上午我对你态度不好，爸爸向你道歉啊。爸，什么是阿尔茨海默症？就是老年痴呆嘛。什么？爸，你怎么没有早点告诉我？这点病要了我的命吗？有医生的治疗，有你的陪伴，爸爸一定没事儿。啊。彤彤啊，爸爸这辈子就你这么一个女儿，公司交给你，你不怪爸爸吧？爸，你说什么呢？红鼎集团是咱们云家的产业，我有责任有义务经营好它。可是我不明白，为什么让我他？
彤彤，结婚的事儿是你初中的时候就决定了，等你们长大了，你和段飞结婚。可为什么不是别人，偏偏是他？我欠段飞爸爸一条命。我们彼此承诺，等你们长大了结婚。段飞一表人才，又能保护你，你嫁给他，我放心啊。唉，不知道哪天我糊涂了，就来不及了。不会有事儿的，一定不会的。输了吧，妹妹？你玩赖，输不起啊！我们再玩一次。都玩了10几局了，你看你没钱买币子了吧？你才没钱买币子呢，我有的是。哎，你等着，我让我哥来跟你玩。哥。哎，我知道你想让我早点回家，对不对？我就再玩10分钟，10分钟肯定回家。哥，有人欺负我，就是他。你帮我呀！你帮我报仇！你帮我报仇！你帮我报仇！来！所有的币子现在都归我了。你等着下次再找你玩，哼！拜拜。哎，你叫什么呀？别管我叫什么，你的忙我帮了，我走了。哎，既然你都帮我报仇了，我得谢谢你啊。不用谢。哎，你等等我。我们做朋友吧。我为什么要跟你交朋友啊？我叫苏小雅，你叫什么？喂，冷风，你怎么来了？好吧，我马上过去。哎，喂！喜欢吗？老混蛋把站买下来了，让我来打你。这里以后就是我们的基地了。老混蛋花这笔钱，不会是让你来监视我吧？你想太多了，我来是为了帮你。帮我？被扯我后腿才是。老混蛋啊，是怕你太寂寞，这才让我来陪你。你在这儿也算有个落脚的地儿，还能经常见到我。好了，你赢了，你赢了。干嘛呢，老大？你就不能让我一次啊？你来干嘛？什么叫我来干嘛？
我来当然是来帮你啊，帮我？知道是什么情况吗？重要。这次不同以往，情况要棘手得多。棘手？我就怕他不棘手。云总，你的咖啡。谢谢。怎么了？脸色那么差？没什么。秦雪，我让你做的那份商业计划书都做好了吗？还差那么一点点。小伟，韩总，您找我。高金啊，刚才让你派人教训云石彤的事儿没有办好吧？韩总，对不起，半路出现了一个高手，救走了云石彤父母。韩总，实在抱歉。警察现在正在调查这件事，你看你是怎么搞的？我会让他们把嘴都闭好的。救他们父女俩的那个高手，你调查清楚了没有？哦，我正在调查。徐总，您的咖啡。文文，辛苦了啊。不辛苦，徐总才辛苦。没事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别着急，今天你的衣服很性感啊。徐总要喜欢，我每天都这么穿。喜欢，特别喜欢。徐总，这个。文文。徐总，办公室这么多人看着呢。没人，没事儿啊。我想问问，今天的咖啡里放奶了吗？有。喂，哪位？徐总监，有个事情我要跟你说一下。哦，云总。啊，您说。哦，好，人一到我立刻安排。好，哎，您放心。啊，客气了，一个。好。段飞，没听说过。林总还亲自安排，怪事。36D 呀。素质，我给你们说的就是素质问题，要 gentleman 啊，不是穿个西装就是 gentleman， 你们要从里到外都是 gentleman， 懂吗？要像我，啊，你看我的穿着打扮，跟你们是一样的。你联系你要他也是，还有你。哎，等会儿，你是干什么的？我来报道。报道？我怎么从来没有见过你？你哪个部门的？我说了，我来报道，别挡路。哎，等会儿，过来，登个记。哎，什么人呀？太嚣张了！哎，你就是段飞？对，是我。我跟楼下的保安队长打过招呼了，你下楼去保安部报道吧。保安？齐总，你没搞错吧？没错，你快去吧。这是云总的意思还是你的意思？你管谁的意思啊？让你去你就去。
于世同。走啊！韩叔叔您好。哈哈哈，彤彤啊，哎呀，好久不见了啊，越来越漂亮了啊！谢谢韩叔叔夸奖，我今天第一天上任，资历尚浅，还望您不吝赐教。有什么不懂的，随时可以来找我啊！啊，谢谢韩叔叔。我们开始开会吧。我认为红鼎应该压缩传统业务，转而将注意力放在时下正热的电子商务领域。电子商务并不是传统商业的死敌，而是能有效刺激传统商业发展的一针催化剂。彤彤啊，你可知这一针所谓的催化剂需要我们付出多大的代价？恐怕没等你这针催化剂生效，我们就早已赔得血本无归了。韩叔叔，您是前辈，您应该知道，没有哪一项革新是不需要付出代价的。商场如战场，你说的这些个大道理，我们都知道。我们红鼎集团的发展需要的是切实可行的商业方案。那么，我要问一下云总，你的具体方案呢？具体方案的雏形，我已经想好了。想好了，就是没做出来呢。没有方案，那岂不是天方夜谭了吗？这并不是天方夜谭。云总，请你不要忘了，红鼎集团是怎么发展起来的？那可是当年我和你爸爸一间一间的店铺开起来的。我们有多少个日夜没有合过眼，才把红鼎建成了天海乃至全国都具有影响力的商业地产集团。你一句话要赶电商，那就意味着必须要压缩传统业务的资金呢。说句不该说的话，这就是忘本。韩叔叔，关于红鼎的转型方案，我已经下定决心了。今天我们没有达成一致，那先散会吧。玻璃太硬，又太薄，就容易碎。